这是我们外机3个传感器，这是我们压缩机顶头相应开关。如果出现 F3 或者 F4、F5的时候，我们首先检查我们的传感器是否有故障。如果换了以后，那么还不行，就检查后续的这几个电阻还有电容。那么有相应的坏了以后，也会出现相应的咱们温度传感器故障，这就换了就可以了。这3个电容和这3个小电容是咱们模块里边的自居。如果要是说其中有一个电容坏了以后，那么它在内部它就不导通，形成另外呢2个它在工作，那么就会形成模块保护。一旦发现以后，我们可以测试这2个电容或者3个有一个坏了没有，另外还有一个贴片的，有任何一个坏的都会出现模块保护。